30分钟暴跌450美元。就在刚刚，全球黄金市场经历了惊心动魄的黑周四。如果你在5600点追涨被洗出局，或者正在为手中缩水的资产恐慌，那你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。这不是崩溃，这是主力精心策划的杠杆大清洗，目标只有一个，清掉不坚定的筹码，为下周冲击6000美元扫清障碍。不用慌，也不用急着割肉，今天我们就把话说透，拆解这场闪崩的全部逻辑。它不是意外，不是崩盘，而是主力早有预谋的洗盘动作。每一个时间点，每一个下跌节点都在主力的掌控之中。先给大家一个明确的结论，闪崩是必然的，回调是暂时的，下周冲击6000美元才是主力的真正目标。为什么这场闪崩是必然的？核心就3个原因，层层递进，缺一不可，每一个都戳中了市场的软肋，也都是主力精心布局的杀招。第一个核心原因就是获利了结与多头过载，市场本身就已经处在岌岌可危的超买状态，只需要一个导火索就能引发暴跌。大家可以回顾一下近期的行情，1月份单月黄金涨幅接近 30%， 从4300美元附近一路飙升到5600美元，短短1个月时间，涨幅堪比过去1整年。这种疯狂的上涨早就让市场陷入了超买的极端状态， RSI 指标一度冲破90。要知道 RSI 指标的正常区间是0到100，超过70就是超买，超过80就是极度超买，而冲破90意味着市场的多头情绪已经到达顶峰，泡沫已经严重堆积，随时可能破裂。更关键的是，高位流动性已经彻底枯竭。当金价涨到5600美元这个高位时，愿意追高的资金越来越少，大部分投资者要么已经上车获利，要么就在观望不敢入场。市场上的买盘力量已经消耗殆尽，而卖盘力量却在不断积累。主力机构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对冲基金，早就看透了这一点，他们趁着高位流动性稀薄，果断反向砸盘，一笔巨额卖单砸出，瞬间打破了市场的平衡，触发了无数散户和中小机构的止损连锁反应。什么是止损连锁反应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很多投资者在追高的时候都会设置止损位，比如在5400美元、5300美元设置止损，一旦金价跌破这个位置，系统就会自动卖出，避免更大的亏损。而主力的巨额卖单直接让金价跌破了大部分人的止损位，自动平仓的卖单越来越多，卖单越多，金价跌得越快，跌得越快，触发的止损就越多，形成了越跌越卖，越卖越跌的恶性循环。这也是为什么30分钟就能暴跌450美元的核心原因之一。第二个核心原因是美联储的心理战，鲍威尔的一句表态成为了这场闪崩的导火索。1月29日凌晨，美联储公布了最新的利率决议，表面上看，美联储维持基准利率不变，和市场普遍预期的一样，没有加息，也没有降息，看似中规中矩，但决议背后，鲍威尔的偏鹰派暂停表态，直接打破了市场单边降息的幻象，给疯狂的投机盘当头一棒。在利率决议后的记者会上，鲍威尔明确表示，最早可能推迟至年中降息，而且强调会在高利率水平维持更长时间。这和市场之前预期的3月份大概率降息形成了巨大的预期差。此前市场已经定价3月降息概率高达 70%， 而鲍威尔的表态直接让这种预期彻底破灭。同时，本次利率决议10:2的投票分歧，2名理事主张立即降息，也显示出美联储内部对通胀的担忧正在升温。这种担忧进一步削弱了市场对宽松货币政策的预期。大家要知道，黄金本身是无息资产，美联储维持高利率会提升黄金的持有机会成本，也就是说，持有黄金没有利息收益，而持有美元存款、美债却能获得稳定的利息，资金自然会从黄金流向美元和美债。鲍威尔的鹰派表态本质上就是一场心理战，他没有直接打压黄金，却通过释放高利率维持更久的信号，动摇了市场对黄金的看多信心，而主力正是借着这个信号顺势砸盘，放大了市场的恐慌情绪。第三个核心原因，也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交易所上调保证金，直接斩断了高杠杆账户的现金流，导致被动平仓，引发加速踩踏。前期金价疯狂上涨，很多投资者被贪婪冲昏头脑，纷纷使用高杠杆入场，试图赚取更多的收益。而主力早就盯上了这些高杠杆账户，因为他们是最不坚定的筹码，只要稍微施压，就能让他们被动平仓，成为主力洗盘的工具人。据了解，
CME 在近期上调了黄金和白银的交易保证金，其中黄金保证金上调至12000美元每手，涨幅15%，白银保证金上调至6500美元每手，涨幅高达22%。这个调整对高杠杆投资者来说无疑是致命的。这些投资者通常会使用5到10倍的高杠杆，本身的现金流就比较紧张，保证金上调后，他们要么需要追加保证金，要么就会被交易所强制平仓。大部分高杠杆投资者根本没有足够的资金追加保证金，只能被迫平仓。而这些被动平仓的卖单，进一步加剧了金价的下跌，让原本就混乱的市场陷入了加速踩踏的绝境。更可怕的是，暴跌期间 COMEX 黄金合约的买卖价差扩大至50美元，而正常情况下，这个价差只有5到10美元。流动性的极度匮乏让价格波动进一步放大，最终导致了30分钟暴跌450美元的奇观。讲到这里，大家应该明白了，这场闪崩是主力利用市场超买、美联储鹰派表态、保证金上调这3个因素精心策划的一场杠杆大清洗，目的就是清掉那些高杠杆不坚定的筹码，为后续的上涨扫清障碍。很多人会问，既然主力要洗盘，为什么笃定下周能冲击6000美元？核心就一个，基本面没有任何改变，支撑黄金上涨的核心逻辑不仅没有消失，反而在不断强化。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真相揭秘，为什么6000点必达。第一个核心支撑就是去美元化巨浪。特朗普的一句美元价值很好，不仅没有提振美元信心，反而加剧了市场对长期美元贬值的焦虑。各国央行正在从战术增持转为战略囤积黄金，这是支撑黄金长期上涨的最核心动力。就在1月29日，特朗普公开表示美元价值很好，但这句话在市场看来更像是反向 flag。 大家都清楚，当前美国的债务危机已经到了不可收拾的地步，美国国债总额已经突破 38.5 万亿美元，债务占 GDP 比重突破 130%， 年度利息支出飙升至 1.2 万亿美元，首次超过国防预算。这样的债务压力注定了美元长期贬值是必然趋势。特朗普的表态本质上是在试图稳定美元汇率，但市场早已看透了美国的债务困境。他的话不仅没有起到作用，反而让更多国家意识到持有美元资产的风险越来越大，进而加速推进去美元化，疯狂囤积黄金。据数据显示，2025年全球各国央行净增持黄金达到1136吨，远超市场预期，而且这种增持趋势还在持续。中国、印度、土耳其等大国都在不断增加黄金储备，从战术增持转为战略囤积，只为规避美元贬值的风险，守护本国的财富安全。第二个核心支撑就是华尔街共识，高盛、美银、瑞银这些顶级投行早就给出了明确的看涨信号，这次闪崩刚好给了大资金重新建仓的机会。就在1月26日，也就是金价暴涨至5600美元之前，高盛、美银和瑞银3大投行同步上调了黄金的目标价，目标区间定在5400到6000美元。这意味着在这些顶级投行看来，黄金的合理价格本身就应该在这个区间，5600美元并不是顶部，而是上涨途中的一个小插曲。而这次闪崩刚好帮主力解决了筹码太贵的问题，让大资金能够在5100美元附近重新建仓。大家可以想一下，主力在5600美元高位砸盘，清掉了不坚定的筹码，然后在5100美元附近低价吸筹，一方面降低了自己的持仓成本，另一方面也吸纳了更多的低价筹码。等到筹码收集完毕，下周只需要稍微发力，就能轻松推动金价上涨，冲击6000美元关口。这种高抛低吸的操作正是主力的高明之处，既洗盘又建仓，一举两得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关键信号，就是美债危机的持续加剧。当前美国国债总额已经突破 38.5 万亿美元，而且还在以每秒近7万美元的速度增长。每增加1万亿美元债务的周期已经缩短至5个月，美国政府已经陷入了借新还旧的恶性循环，根本没有能力偿还债务。而美债作为美元信用的核心支撑，一旦出现违约风险，美元的霸权地位就会彻底崩塌。黄金作为反美元、反美债的核心资产，必然会迎来新一轮的暴涨。6000美元只是一个阶段性的目标，后续还会有更高的价格。讲完了主力的剧本，讲完了6000美元必达的逻辑，最关键的问题来了，面对这样的市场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下周金价创新高，
我们该布局哪些资产，才能抓住财富机会，避免再次被主力洗出局。这就是我们接下来的核心内容，生存指南下周创新高的2类资产，一类守底线，一类赚收益，看懂了就能在这场财富洗牌中站稳脚跟。第一类，防御性资产，实物黄金、低溢价 ETF， 这类资产的核心作用就是守住你的财富底线，无论市场如何波动，都能让你规避风险，稳步增值。为什么推荐这类资产？核心原因就是央行在买，大国在藏，这是最稳妥、最安全的避险资产，也是你守住财富的底牌。大家要记住，当前全球信用体系正在不断瓦解，美元信用持续崩塌，任何纸币、任何信用衍生品都可能面临贬值甚至归零的风险。而实物黄金不依赖任何政府的信用，不依赖任何机构的承诺，凭借其稀缺性、不可再生性，始终保持着自身的价值，是人类历史上唯一的无信用风险资产。无论是战争、危机还是通胀贬值，实物黄金都能成为你的避风港。除了实物黄金，低溢价的黄金 ETF 也可以布局。相比于实物黄金，黄金 ETF 交易更便捷，流动性更好，而且溢价率低，不会出现买贵了的情况，适合那些不想持有实物又想规避风险、分享黄金上涨收益的投资者。但一定要注意，要选择低溢价的 ETF， 避免选择高溢价的产品，否则即使黄金上涨，你也可能赚不到钱，甚至会亏损。第二类，进攻性 Alpha， 白银与核心矿业股。如果说实物黄金是守，那么白银和核心矿业股就是攻，是你赚取超额收益的关键。这次闪崩，白银单日跌幅达到 12%， 比黄金的跌幅更大，但这并不是坏事，反而给了我们布局的机会。因为金银比正处于极端失衡的状态，当黄金重回升势，白银的弹射力将是黄金的2到3倍。什么是金银比？就是黄金价格和白银价格的比值。正常情况下，金银比在60左右，而当前金银比已经突破90，处于极端失衡的状态。这意味着白银的价格被严重低估，后续有巨大的上涨空间。历史数据显示，每次金银比处于极端失衡状态后，都会出现白银补涨的行情，而且白银的涨幅往往是黄金的2到3倍。这次白银单日下跌 12%， 进一步压低了白银的价格，也进一步扩大了金银比的失衡。后续只要黄金重回升势，白银必然会迎来报复性补涨，涨幅大概率会远超黄金，成为下周涨幅最大的资产之一。除此之外，核心矿业股也值得布局，因为黄金、白银上涨，矿业公司的盈利能力会大幅提升，股价的涨幅往往会比黄金、白银本身更大，是赚取超额收益的绝佳选择。在这里给大家一句金句，一定要记好，主力在5100点为你挖了个黄金坑，你是跳进去还是绕着走？这个黄金坑是主力给我们的机会，是低吸布局的绝佳时机。那些在5600点追高被洗出局的人，是因为贪婪和恐慌，而那些能够在5100点果断布局的人，才能抓住下周冲击6000美元的财富机会，成为这场财富洗牌中的赢家。最后就是给大家的明确指引，更是我们之间的互动约定。首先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是在5100点抄底了，还是在5600点被洗了？在评论区大声告诉我，我们一起看看谁是那个不坚定筹码，谁是真正看懂主力剧本、抓住机会的聪明人。我知道很多人现在还在恐慌，还在犹豫，还在担心金价会继续下跌，担心自己再次被套。但我想告诉大家，恐慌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犹豫只会让你错失机会。主力的剧本已经很明显了，洗盘已经接近尾声，下周就是金价发力冲击6000美元的关键时期，也是我们抓住财富机会的最后时机。还有一个重要提醒，下周开盘我将实时更新主力建仓的具体位置，告诉你主力在哪个价位吸筹，哪个价位是支撑位，哪个价位是压力位，让你精准布局，避免踩坑，稳稳抓住上涨收益。还没点关注的，立刻点击订阅，别让下一次财富洗牌把你洗掉，别让本该属于你的收益擦肩而过。记住，在金融市场中，赚钱的永远是那些看懂主力剧本、保持理性、果断行动的人，而亏损的永远是那些被贪婪和恐慌左右、盲目跟风、犹豫不决的人。当前全球信用危机加剧，美元信用崩塌，黄金、白银的牛市才刚刚开始，6000美元
只是一个起点，后续还有更大的财富机会在等着我们。订阅我的频道，下周开盘我们一起跟踪主力动向，一起布局核心资产，一起抓住6000美元的财富机会，在这场席卷全球的信用风暴中赚得盆满钵满，守护好自己的财富，不被主力洗出局，不被市场淘汰。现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操作，我们下周见。